大家好，今天我分享一下做豆腐的方法。如果你想做的话，这个视频不能跳着看，因为中间有很多步骤，每一个步骤都关乎到豆腐的成功和失败。400克黄豆浸泡1夜，滤干水分后是932克，是干黄豆的2.3到2.4倍，说明这个黄豆泡得很好。分3次或4次把豆子打成浆，把纱布弄湿攥干。我小的时候有一次趴在邻居家的门缝看他家人做豆腐，他们把一块大纱布吊在十字架的4个角上，形成了一个大网兜。看见他们将煮好的豆浆一瓢一瓢地倒进纱布中，一个人一摇一摇地晃动着十字架，豆浆从纱布中漏下来，流到下面的大缸里，非常有趣儿。回家以后，我和爸爸妈妈说了这件事儿，他们答应我找个时间我们家也做一次豆腐。成了一个球，现在底下基本上是不滴了。那一次我们家做豆浆，是我和妈妈每人拿着纱布的2个角一起晃动。一开始我根本不知道怎么动，后来妈妈耐心地教我，我终于学会了怎么晃动。同一块纱布，这是第2次打好的，这是第3次，最后一次。挑一下，这种豆子泡了很长时间都泡不开。这是第3次打的豆子，马上成球了。现在它和纱布之间还是粘的，等一会儿它就不粘了。在厨房也是很好的运动，看我的2只手，减肥运动。可以用手轻轻地挤一下，不要使劲儿，以免豆渣挤出来。我分了3次打，分别用3个盆装，然后豆渣又打了第2遍。现在开始煮豆浆，先把锅里加200克水，把它烧开，把豆浆第2遍过滤，干净的豆浆煮的时候不会糊底。一盆一盆倒，不着急。用这个刮铲比勺子好，这样保证它不糊底。这刮铲是耐高温的。我这是8升的锅，这是7升、6升，下边是5升。今天的豆浆量是5升，有时候我打的浓一点，4升、4升、5升都可以。快开了，现在有很多沫子出来，要把这沫子去掉。撇沫子的时候也不要忘了和了锅，和了锅撇沫子，2件事情同时做。味道非常浓的豆香，豆子的香味儿。这豆浆开锅了，看见了吗？还有沫子，继续撇一下沫子，这样它就不扑锅。这样开锅要5分钟，豆浆一定要煮熟煮透。煮好的豆浆倒入另一个锅里，第一是让豆浆降温，第2是这个锅比较浅，容易点豆腐。看我煮的豆浆一点都不糊底。等它降温的过程要不停地这样动它，别让它凝结，凝结就上边会有豆腐衣了。现在有60度了，可以加这个柠檬汁。一勺一勺加，有结块了，凝固的了，加1半的柠檬汁。现在开火，把温度升高，75度，继续加柠檬汁，剩下的1半柠檬汁把它加进来。
一朵一朵的豆花已经形成。随着时间和温度的升高，豆花分离的越来越好，水逐渐变黄变清。炒的纱布，把它放到上边。以前的人是用葫芦瓢把豆花舀进木框中，我没有葫芦瓢，就用这个小奶锅代替。最后一点又倒上了。压豆腐，有点高出模具，这样豆腐会做的厚实一点。我设计的这个豆腐模具尺寸是不大不小，正好是做400克黄豆，一点不多不少。好，把盖板压上，这是我的盖板，直接摁。一开始轻点摁，正好超出它的，把它摁下去。可以用点力气摁，摁到和这个模具平就压好了。因为手压的时间很短，这个豆腐现在是热气腾腾，这模具非常方便。如果你想知道模具的尺寸和做法，我把它放到视频的最后，等一会儿你可以看到。现在是你见证做豆腐成功的时刻，不要停下来，请接着看。有点热，烫手。小时候家里买豆腐都是买刚做好的热乎乎的大豆腐，新鲜冒着热气的豆腐是最美味的时候。豆腐的高度是6厘米，这块豆腐大约是860克，一次吃不完，把一半用水泡着放冰箱。非常软嫩的豆腐，如果你喜欢也可以做成老豆腐，只要温度再高一点，时间再长一点。挤柠檬汁这个步骤要提前做好，挤好的柠檬汁过滤一下，柠檬汁75克，加入300克清水。如果你喜欢吃新鲜的热乎乎的大豆腐，按照这些步骤试试做吧。也请您给我点个赞，欢迎您点击凡人去日订阅我的频道，就不会错过下一个视频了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